小花猫吃鱼。新年第一天，小花猫惨了。中午偷偷溜出去玩，闻到了隔壁小花狗家鱼的香味，蹲在小花狗家门口不肯走了。小花狗热情邀请小花猫，我们一起来吃剁椒鱼头吧。小花猫高兴地喵了一声，吃了一大口，辣得直吐舌头，一下窜到小河边，大口大口喝水，把肚子喝得鼓鼓胀胀的，躺在小河边，走不回家了。